3月17日的诞生花鲁冰花，最具代表性的花语是一直都很幸福。在这天咕咕坠地的四川除菜，除了作为凑齐 Nokchu 多样性的最后一块拼图，对幸福和自我的独特哲学，让以他为主角的故事描写，剧情叙事上的确是浅显易懂，却能借由反复咀嚼除菜的言行，发现许多值得玩味的细节。楽しくて幸せな時間は現在進行形。大家好，我是 Skim。幸福是什么？这样老套的，如今只会出现在作文题目的问题，在制作人初见除菜的时候，就若无其事地跟着他的用字遣词，慢慢占据了对话的主轴。相较于简单带过来当偶像的理由，除菜似乎在制作人开口询问前，已经画好了对于偶像事物的草图。除菜是 Nokchu 之中唯一能马上回答想成为哪种偶像的成员。ひななは楽しい担当がいい。どんなことでも楽しく幸せにやるのが一番でしょ。ねえ、ひななそれ得意かも。よくひななは幸せそうでいいねって言われるもん。あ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ひななはどんな時でもね、楽しく幸せに過ごすの。みんなもそうしたらいいのにね。认为如果粉丝能看见自己幸福的模样，应该也能和他身边的人一样，说出除菜看起来好幸福，真好啊！前来面试人对偶像能抱有大概的方向，替制作人省去了一些追问下去的功夫。不过注意到除菜提起幸福和快乐的次数有点多，基于帮他做好心理建设，制作人提点到的偶像不是只有快乐和幸福，也必须拿出努力去爬过辛苦的阶梯。然而除菜不知是没有听懂制作人的意思，亦或是打算油腔滑调的打发掉这个他明显没兴趣的话题，这让光是除菜在 Wing 序章的结尾，就似乎飘荡出了一点隔壁事务所动画版的味道。但是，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但是，除菜在接下来直至最新公开的 Landing Point， 几乎就像他在自我介绍时提到的兴趣和特技那样，什么都挺擅长，什么都挺喜欢。偶像事务方面经过提点就能很快开窍，特别是舞蹈方面十分杰出。小蜜的 Support SR 西开喜 U 豆谁，又在结尾的部分揭露除菜并不讨厌学习，而且是被小蜜教过一下重点就能考满分的程度。这就是为何我在上支影片用说那是天才也不为过的专长去形容除菜的才能。同时，因为除菜对于追求幸福的定义，并非建立在只想收获幸福的结果论，而是除菜发自内心对有兴趣的事，坚持要抱持以愉快的心情去尝试过程。有一个短暂的篇幅却很好去诠释了这个特质。除菜闻到制作人的咖啡很香，便径自拿过来喝了一口。想当然喜欢甜食的他马上反应激烈的说讨厌咖啡，但除菜随后立刻放下继续嫌恶咖啡的心情，而是马上决定离开事务所去出发寻找喜欢的甜食。觉得这很蓝色窗帘吗？那我再举一个篇幅更长更明显的例子， Nokchu 的第二个活动剧情无名 Ederu 之魔里加 Nakadashi。 我们在借由先前累积出的剧情，可以得知涂指甲油是除菜很喜欢的嗜好。剃透上指甲油甚至是成为偶像前就有的生活习惯，而这么爱不释手的喜好，除菜却在这个活动剧情为了骑马打仗能尽量有优势，把指甲剪短并去妆了。把指甲整理过后就能保证优胜吗？当时连制作人都没办法保证这点。可是为了骑马打仗的过程可以尽心尽力，除菜选择了暂时舍弃一直以来的喜好，让自己以最快的状态去执行或体验一件事，可以说是除菜贯彻的人生哲学。正因如此，当制作人语重心长的要除菜该有身为偶像团体成员的自觉，以及差不多该明白偶像事物不是只有快乐和幸福的时候，除菜毫不犹豫地反问制作人：
不逼自己辛苦的去做，难道就没办法付出努力了吗？ひななもそう思う。何それ。それってどういうこと？でも、みんなはそうしてほしいかな。ひなな、トール先輩でも、まどか先輩でも、恋人ちゃんでもないし、知らないけど、決まったレッスン時間はちゃんとやってるよ。みんなと仲良しだよ。楽しくなくても無理して頑張ってやりなさいってこと？辛くて大変じゃないと頑張ったことにはならないの？ねえ、プロデューサーはひななといてプロデューサーしてて幸せ？ああ、やっぱりいい。これ聞きたくないやつだった。あはー、ひななもう行く。じゃねー、プロデューサー。本当はこれも言いたくなかったんだけど、今日のプロデューサー嫌い。じゃあねー、行ってきまーす。ひななはいつも頑張ってるよ。知らないかもしれないけど。別にいいけどね。他の人のことなんて知らないよね。ひななだってそうだもん。ひななはひななのことしか知らないよ。他的回答不是在逃避责任，而是以15年来自身的经验去质疑努力和辛苦必须画上等号的价值观。如果你一开始就打算以愉快的心态去面对每件事，那些旁人眼中的辛苦又谈何而来会成立呢？此时厨菜离开前的3个选项，也隐约暗示了他其实明白自己给人的印象，在有些人眼中就只是轻浮任性。制作人今天口中这样的教训，恐怕厨菜不是第一次听过了。几番思考后，认同了厨菜的特别之处是可以活用在偶像事物上。1周后，制作人利用下班偶遇厨菜的机会，坦诚先入为主的认为他以后因为天真而吃亏，就自作主张说教起来是不对的。但制作人主张自己不全和厨菜认为的那样，想强迫他配合青梅竹马的表现，去维持团体的协调性。即使比较的对象是关系最为要好的透等人，厨菜很清楚自我和他人的差别，终究不可能让他凡事都得为了符合别人的期待，去隐藏或抹杀掉原本的自己。接着表示总算理解厨菜的幸福论，并非只是轻松愉快去享受结果，而是从过程开始都要以正面的心态去享受，进而使制作人放下担心厨菜的最大原因，害怕把幸福挂在嘴边的厨菜，一旦尝到偶像事物的辛苦，就会放弃当偶像。幸运的是，藉由这样的谅解和坦白，厨菜发现自己也有所误会之余，对制作人了解他的程度感到意外和满意。就连共度学生时代的青梅竹马都鲜少触及的这一块，竟然和一个只认识1个月的偶像制作人有了共识。这份最初因为透而产生的缘分，或许早就超过厨菜原先的期待了。他の誰かにはなれないし、ひななはずっとひななでしかいられないでしょ。だからひななはひななが幸せって思える方を選ぶんだよ。それじゃあダメなの？なんだ、そういうことか。プロデューサーが言いたかったこと、ひなな勘違いしてたみたい。協調性がないとか、みんなと一緒に自主練しろとか、そういうことが言いたいのかと思ってた。そっか。
そんなにひななのこと知ってるのか。プロデューサーはひななじゃないのに。我们之后直到今天的 landing point， 不会再见到厨菜和制作人意见不合。一方面工作状况无往不利，形容也不夸张，让制作人只要专心去辅助厨菜的决定就好。再者，乍看之下行径大辣的厨菜，事实上就和原相一样，能做出很社会化的基本对应。虽然久而久之会感受到铁壁般的距离感，但以工作需要而论，绝对是足够的。说来有趣，起初在面试就让制作人猜想偶像之路会遭遇隐忧的厨菜，反倒是 Noctu 当中最不需担心工作状况的。那么这意味着厨菜的个人故事缺乏看点和角色成长吗？要解答这个问题，就必须先认识厨菜藉由挂和 landing point 的剧情连贯，经过深思熟虑之后逐渐展现于玩家面前的想法。这也是为何我在影片开头会提到，厨菜的故事剧情简单，却值得在新章节公开后回头去咀嚼以前故事细节的原因。挂的期间，厨菜出演的标榜主题是恋爱禁止的实境节目，10位高中生将在3天2夜的海边旅社参与拍摄。当然了，全都是从事演艺圈工作的人。剧情上，厨菜和一名男高中生偶像有了多次的对话，内容包括出演的理由和最后一集要向观众公开的未来展望。然而，不论是哪一段描述，甚至是另一位声称是为了那名男偶像而前来和厨菜攀谈的女模特儿，都会再次凸显厨菜的行为真的只是贯彻自我意志，以及亲切之下铁壁般的距离感。同时，因为 Noctu 的组成纯粹是青梅竹马的关系的一种延伸，厨菜继续偶像事物只是把自己的幸福分享给别人，令这名每次其实都怀抱烦恼而前来寻求意见的偶像，2次都怪可怜的完全没有得到可参考的意见。等我们下次听到他的消息，是 landing point 厨菜发现男偶像发表了从偶像团体毕业的声明，有点在意对方后续走向的厨菜，陆续查了很多关于偶像毕业后的发展可能。然后就在团体专场演唱会举办的前几周，厨菜会主动和制作人谈论关于这件事自己的看法，这是他的个人故事的特色之一，不是由制作人在特定的时间场合发起对话去探讨问题，而是让厨菜自由利用琐碎的时间，用类似论述的方式去侃侃而谈自己经过思考和整理之后的论点和决定。就像挂的时候利用优胜之后短暂的时间告诉制作人，必须加把劲，不辜负那些让厨菜幸福的样子能被看见的幕后人员。就像在 landing point 的时候和制作人商量演出要怎么让粉丝更高兴的时候，讨论到一个空档后，诉说了偶像身份带给自己许多尝试新鲜事物的机会。这些可能性让厨菜体会到，即使有天偶像毕业，自己眼里从中获得的经验去选择想从事的职业。正因如此，厨菜要把握身为偶像的时间，尽可能去接触自己有兴趣的领域。当然，这个决定不会离开自己的最高原则，怀抱愉快的心情去体验每件事其中的幸福，不改变自己的本质，出自于好奇和期待去延伸了更多涉猎的领域。厨菜的角色成长不适合用曲线去形容，更贴切说的话是树状图般由主干分支出去，最后和树根一样将四处吸收的经验回流成厨菜本身成长的养分。每张 P 卡和舍布卡就像一个个节点，像枝芽般分歧出去的体验，不会真正改变厨菜在主线的原本样貌。因此，一旦读过新的 P 卡和舍布卡撰写的故事，再回头去看旧的情节描写，会发现厨菜已成事实的举动，比起初见的时候更能感觉到越发强烈的个人风格。好比 Wing 的时候，无论厨菜只想享受偶像幸福的一面，所以看清了他的态度。对应上 PSSR 卡 Log， 面对制作人觉得他花太少时间考虑挑工作，而无论厨菜没有认真选择。又好比厨菜在 Wing 表示过，就算是关系要好的青梅竹马，别人是别人，自己是自己。对应上 PSSR 卡 Happy Ink， 他不会为了 Noctu 没有人气就改变自己去迎合别人那样。外表看似轻飘飘什么都没想的厨菜，接着摸索自己去寻找适合的原则，不迎合他人，并彻底接纳自我与别人不同去接触这个世界。我认为这是他在闪耀色彩最与众不同，也正是在这个凡事习惯寻求意见和依赖懒人包的时代，
更能彰显的角色魅力，深思熟虑之后的自知之明和自我坚持。今ひななが思いついてなかったり知らないだけで多分もっとあるよ。やりたいことならありすぎるくらい。でも時間って限られてるしすぐに過ぎていっちゃうから何からやるかっていうのは考えないといけないのかなって思った。だってひななは一生ひななだけどひななは一生ノクチルじゃないでしょ。だからワンマンライブ絶対楽しく幸せにしたいよね。ひなな一人じゃノクチルってできないしトール先輩とまどか先輩と小糸ちゃんとあとプロデューサーがいないと。何かが終わるときに後から振り返って楽しかったなーって思うんじゃなくて終わりの瞬間まで全部ずっと楽しく幸せにいないと。ひななはすっごく楽しいけどプロデューサーは違うの？もうちょっとで本番か。準備の時間もすっごく早かったな。でもこれが最後じゃないでしょ。プロデューサーがまたこういうの何回でもやらせてくれるって思ってるから。哎呀，怎么看起来已经要尾声了？我猜肯定有些人想问，所以相较其他人而言，竹菜没那么在乎青梅竹马吗？确实以时间轴来看，直到小觉才和大家解释了竹菜以数据而论和其他3人建立感情的时间是稍短了点。但是，这是第二个很重要的但是。先了解刚刚提到竹菜能够做出社会化的应对，却也跟任何人维持铁壁般的距离感。再从团体活动剧情和 support 卡来看竹菜在生活中的点点滴滴，会察觉他的日常离不开 Noctu 的成员。对透透以近乎崇拜的态度，竹菜曾说过，如果透是男生，绝对会追求他当男朋友。与小蜜同年级，所以经常像 support SR 喜开喜屋斗谁的开头那样在走廊见面。至于和竹菜的性格可说是天差地远的原乡，前期虽然有过好像刻意被竹菜忽视，以及言语中透出种种观念上的不同，不过故事推进至今，却有着越来越多的桥段出现了彼此还是很在意对方事情的端倪。Support SR Pips 知道原乡被男同学约去私下说话后，带着头和小蜜偷偷跟在后面，本来期待会发生告白的场面，到头来只是通知学生委员会的事情。Support SR 扛蛙得知竹菜一直夹不到自己想要的娃娃，原乡也开始加入挑战。最后就是官方4格漫画第272话，拒绝和小蜜一样被竹菜化妆的原乡，被好说歹说之下才同意让竹菜帮他上指甲油。随后我们可以听见竹菜称赞原乡长得很好看，诸如此类的桥段也产生了许多喜欢缇娜 model 这对 CP 的粉丝。习惯与人保持距离的竹菜能亲密地对待这3位青梅竹马，我想这比起任何证据更能够说明透原乡和小蜜在他心中的地位吧。接触的偶像事物越多，竹菜对越频繁提到，感觉时间过得好快。把握当下的老生常谈化作钥匙，掌握在这名现今15岁却对自己毫无犹豫的女孩手中。未来不论打开哪扇门窗，要进哪片光景，希望她能保持一样愉快的心情，继续给我们分享幸福的缤纷。我是 Skim， 感谢你看到最后。竹菜的特别值得去细细品味其中属于他的哲学，和我分享你对他的看法。我们要正式迈入续集的角色浅谈，希望你和我一样期待，那就到时候见咯。